那我们要借着老师的手，拉起学生的手，来一起守护啊大人早教。好，接下来我就要请那个我的以前我的同事，也是我最尊敬的台湾做生态学的一个老师刘小儒刘老师，来为这件事情说几句话，刘老师。各位朋友大家早。今天刚才主持人已经提到，已经是召开过100多次的记者会，所以今天我能说的大部分的话，各位都大概都已经听过了。但是请再听一次，不好意思，因为很多台湾的这个民众参与的事情，都是要一再一再的陈述，最后也许才会被更多的人听见。那早教在地球上是非常特殊而且很稀有的生态系，大潭早教现在已经它的珍贵性已经得到国际的认证。那台湾在保护大潭早教的这个努力方面，将来也必然会是一个国际上认知台湾的一个亮点。那早教呢，年纪很老，刚才主持人已经提过，各位想想，它就好像是一棵很大的神木，匍匐在桃园那边的海边，只是说它的生长很缓慢，你要挽救它需要投入 不只是挽救一棵树或者是一个物种这么简单。大潭早教它的这个争议呢，我希望今天媒体朋友一定要特别努力帮大家厘清，我们诉求的不是反对中油的三阶站，我们希望的是这个三阶站的位置能够选在一个可以跟早教共存的，为台湾保护下这一片珍贵稀有的生态系的一个地点。而当年在做这个环境影响评估的时候是有替选方案的，那这种选择呢，是我们今天强烈的希望社会大众一起来考虑的。其实大家从台湾北部往南沿着西海岸走，你可以看到有非常多的建设，有非常多的有很多台中港，有很多工业区，这些建设对于台湾海岸地形地貌带来的改变，对于当地生态环境的冲击，已经累积了好几十年的资料。在这样子的情况之下，我不知道怎么还有人敢说在目前这个三阶的位置建这个三阶站对于大潭早教不会带来伤害。任何的建设，任何的开发都有环境跟社会代价，那这个代价会随着开发的尺度设计类别跟当地的生态环境的特色而有多或有少。这也是为什么我们要做环境影响评估，去评估各种不同的替选方案，寻找出伤害最少或者是伤害可以补救或者甚至于可以挽回的这样子的一种建设方式，为台湾留下最多的生态资源、环境资源，为后代的子孙不要给他们带来更多的负担。那这样子的是环评的制度呢，照理说应该是保护到全民的福祉。那各位想想，在大潭早教的这个就是目前三阶选址的这个地方，各位如果有注意到新闻报道就知道，当时是在主导单位强力的要求投票表决，那然后专业的环评委员集体抗议退席的情况之下过关的。那我想请问你们，如果这个地方设这个站真的是没有环境影响，真的是不会伤到大潭早教，为什么需要用这么蛮横的手段来通过这个环评？今天他在那里设址是合法的，但是合不合理，合不合民众的福祉？所以呢，在这样的情况之下，我是希望说今天的这个记者会包括大家的联署，让一般民众更能够了解，现在已经是资讯非常发达的年代。各位，你们，我戴着口罩，但是我已经活过1/4的世纪，我活过很多年是社会封闭、资讯不透明的年代。我们好容易走到今天，我希望大家不要放弃自己的权利，希望大家不要让政府的施政方式、作业方式
又退回到早年那一种不公开、不允许民众表达意见、参与，然后这个公平合理的、理性的来判断的这样子的阶段。所以请大家积极的联署，积极的推动公投，支持公投，要求政府重新检视所有的资料，另外选择一个不会伤害到大潭藻礁的合适的三阶的地点。谢谢。谢谢刘晓老师。刘晓老师是前任的环评委员，他亲自参与整个观塘开发案的所有的历程。OK， 所以他是。只有在投票表决那天，我就是报上说的出国开会的那个人，所以那一天我不在。但是如果我在，我会跟其他我的这个同侪一起退席表示抗议。谢谢。好，那。